始啊，打开盖儿。螺丝拆了以后打开盖儿，哎，这是盖儿里面的内部情况，全息变压器、固态继电器、控制板。那就这样，好，现在我们装上去来试试效果啊。用那个分体海米，这个分体海米是机器标配的。叶片，我剪子剪点儿，别弄那么长麻烦。